咱们说过这个，这咳嗽有忧虑型的，因为最近又多起来。忧虑型嘛，就是咳嗽起来嘛，就是现在那个感冒了，好了会继续咳嗽，不发烧咳嗽。你这个大风了，你闻嗓子痒的很，嗓子痒的很，就是嗓子痒这种咳嗽的，这个现在病理上有个名称。叫后源性咳嗽，叫后源性咳嗽，但是实际上好像也叫后源性咳嗽。一般实际上把个病嘛，就是一般嘛，按过敏咳嗽，抗过敏药，但是这个病治起麻烦的很。我见过一个病号，说这个咳嗽嘛，连续咳嗽了10年，就是嗓子痒咳嗽的，他就嗓子痒治不治。根据我这个观察，这种病虽然你看市场报道多了，这个寒热温凉都有的，有的是寒症啊、热症啊，它都有的。但是实际上呢，据我们观察，这个绝大多数都是寒症。这个治法呢，就是普通，我们用这个小青龙汤。小青龙汤把这个麻黄去掉，用麻黄的化寒做麻黄化寒的，这个几乎这个人本身都有寒的，不能用把麻黄去掉。再里边加这个杏仁、茯苓啊，把这里面加上，再给我加这个附子、白芪、生姜。加这3味药啥意思呢？加后面这3味药，就是等于喝中午汤的，因为有白术、茯苓，我们再加这个附子、白术、生姜，就等于喝中午汤。所以说，这么吃药嘛，就把个嗓子眼咳嗽，就治吃。这个都是要问肾阳的方法，不掺和这个方法嘛。这个病嘛拿不下来。